首先介绍一下手机连接声卡唱歌的连接方式。首先这是声卡，然后呢，直播手机连接这个直播仪的孔，用这条线，这条一头扁一头圆的线，先用扁的那头连接到我们的直播仪孔，圆的这一头连接我们的唱歌的这个手机的耳机孔，像这样插在这边，然后呢，插上耳机的插孔，声卡的耳机插孔，插上这个，然后呢，我们开机。开机后呢，我们再插上这个麦克风，麦克风呢是插在我们的话筒仪孔这个。好，我们连接了3条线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手机连接声卡唱歌的插线方式。